咱唱一首这个，你来吧，你来吧，给你们来个美女，你们一定会喜欢的，来 ，come on， 靠边，你们都，嘿，你。Hello， 疯了。Hello， 这是休息。块的亮哥了都。Hello， 想我没？我俩搁家做饭吃，我不嗓子哑了吗？完了休息，我上他家来，你给他关起来啊。我寻思这样领着出来溜达溜达，这咋穿呢？球也落打了。Hello， 你唱不？你来，你能唱吗？我不能唱了，我试试啊，我还没试过你麦克风。对不？对。这是我双胞胎的姐姐，我知道是双胞胎的妹妹。我拉倒，反正我指定受气了，你等着。你的微笑那么甜
你，我要用一生去爱你，最爱的姑娘就是你，你的微笑那么甜蜜，最爱的姑娘就是你，我要用一生去爱你。谢谢非常的热爱，谢谢。我今天是丐帮帮主。百花丛中你是玫瑰，在我眼中你最美，流过的水，月光下你笑得多甜美，让我的爱和你一起飞，我要给你幸福和安慰，你的美丽让我心陶醉，我要和你今生相依相随，最爱的姑娘就是你，你的微笑那么甜蜜，最爱的姑娘就是你，我要用一生去爱你，最爱的姑娘就是你，你的微笑那么甜蜜，最爱的姑娘就是你，我要用一生去爱你，是你，你的微笑那么甜蜜，最爱的姑娘就是你，我要用一生去爱你，最爱的姑娘就是你，你的微笑那么甜蜜，最爱的姑娘就是你，我要用生去爱你。别给腿哥肉吃，不能再胖了。这算是美好了，这家人刚来待一会儿，完了你们就说这不让给肉吃，不行，我必须得给肉吃。必须得给肉吃。欢迎咱们赶紧卡所有的宝宝呢，没有点直播室通知的宝宝点一点直播室通知。你去工作室了没有？我在家呢，我俩搁家呢，我俩搁家呢。你们期盼已久的老大就在我的身边，你们看着了吗？他抱着狗。拿凳坐这儿了呀，可听话了，咱把他咋试一下，来了就跟我家狗玩，而且不搭理人啊，就搭理狗。坐这儿，坐我身边，我有安全感。完了，他不勒我了，在这说了，你要直播不好就抱你儿子跳井。我那是姑娘。对了，昨天给我造谣的人呢，说我跟耗子我俩都有孩子了。那个有粉丝说的，说我给耗子生个儿子7斤2两，你说这玩意儿真的？我说你真的让亲儿情何以堪，那不太自卑吗？你当儿子养的，你混的也太差了，咋的呢？笑啥呀？这一个个的老那笑话。老大，你想听啥的？我是唱不了。你想听我唱啥的？那我就随便唱了。对，你就今天你就跟你俩就玩吧，你俩好好在这儿相伴，非人做客了。对，你这是非人做客，为什么我的直播间人这么少？当时弹窗的时候弹截图好了，
后边的那妹子是谁？后边的妹子是我们的菲儿，是我们老大。唱个花桥流水吧，是不是行？我才知道他可以这么搜，我原来都是一个一个的去找。那属实太嘚了。丫头来观察了，对，直播播不好就挨揍了。没看在我后边待着吗？随时准备拍我脑袋。来吧，一首《花桥流水》送给你们。哦，菲儿姐在我后边说着，我怕谁啊？花白颜色好，峨眉更娇羞。看那池水流，流过小桥头。风吹歌声飘，飘过吊脚楼。吹起我的芦笙，妹妹你唱一首。等到太阳落山，你就跟。小楼后边这个小鸭蛋儿，小鸭蛋儿跟小鸭蛋他玩儿多嗨皮，都嗨到一定程度了，已经完事儿了，没完事儿啊！我今天直播开的晚，有 freestyle 啥意思？原谅我上学的时候读书读的少，那是谁的狗啊？那是我的狗，那是我们两个共同的孩子。不都说我为耗子生一个猴子吗？这回不是猴子了，这回换狗了又。你们今天可得老实帮我呀，不帮我我跟你说今天我容易挨揍啊。你看你都知道了7.2斤吗？今天就得欢迎小孩啊，感谢宝宝们。
飞儿和小狗亲嘴，他稀罕你呗。感谢微尘哥，谢谢。感谢宝宝们，对，今天都帮一帮我，万一我耐肉了咋整？本来长得就真胖了，再给我打的鼻青脸肿的。他们俩现在姐俩。长得比我好看，不能是一家的。我也希望有个这姐呀，这姐不妥了吗？还开啥直播了？她开直播之后站旁边收钱就得了呗。今天还是穿个小内内上直播，没有，我今天穿裤子了。那我不穿裤子，老大不得干我不得。有没有什么想听的歌？你们点歌呀。你比二飞瘦。哦，你们的眼睛得前置了。国歌，你这歌点的真好。点个国歌。我这近视眼才看出来后边那是丫头。这么美丽的姑娘你都看不出来吗？给你们唱一首。情歌吗？别唱情歌，来吧，整吧啊！行，你俩在后边玩是挺嗨的，我看不需要我了。他也不搭理人呢，唱个那个爱火吧。红尘情歌，嗓子哑的，假音上不去。传说
后边坐的是我的上分神器。后边坐着的对是我的上分神器，你们看到了吗？这个美女，也这词儿，看看看没看着这个美女，腿哥，腿哥是谁？腿哥是老大。终于来几个眼神好的了。谢谢，他会谢谢吗？他啥都不会，他就会吃。别把他们说这我家狗吃你豆腐。要不然我让他放开那个老大在干什么？老大在哄小孩玩，哄我家小孩儿呢，搁那放开那狗冲我来，老冲你来干什么？冲你来不是不要玩狗玩我吧？你成功的把老大干笑了。老大下播看是可爱型的，欢迎木心啊，抱上去了。也是咱们七彩的主播，咱们家宝宝给点点直播室通知，点点关注啊！没有给我点关注的，给我点一点关注，点一点直播室通知。完了，这个没有打卡的宝宝们打一打卡，点一点这免费的小爱心、小鲜花啥的。有咱家真爱团的宝宝过一过真爱任务，我都上火了，真爱团任务没过去，我嘴都烂了，啊，烂坏了都。老大白扯，老大现在就跟狗好，他现在跟谁都不好，不跟咱们玩，他跟咱现在不是一帮的，不是一帮的了已经。唱个啥歌呢？想睡觉。他天天睡。欢迎夏天，欢迎所有的宝宝们。主播今天疯了。你们过没过摘任务呢？老大问你们。他们没吱声，马上就要跑了，可能要去过摘任务去了。啊，他们说了，我没看见，这儿呢。过了，他们告诉你过了。二麦上火，哎，妥嘞，必须的。那嘚儿，那能上火吗？老骂我干啥？你瞅瞅啊，你这来就呲儿逗啊！你瞅瞅，十二点都过了，现在都六点了。来，接下来给大家唱一首歌，因为老大嗓子哑了，唱不了，所以说我就唱吧，我唱首卓玛吧。哎呦我43台车了啊，头回啊我直播间里。我们俩一会儿吃肉去。上啊，谁没上黄？这嘎达上不了。我俩像吗？你有一个花的名字，美丽姑娘卓玛拉。你有一个花的笑容啊，美丽姑娘卓玛拉。你像一只自由的小鸟，你像春天飞舞的彩蝶，闪烁在那花丛中。像什么？像的就是。你把美丽献给草原，哎，养育你的草原。
像一姑娘种麻辣。你有一个花的名字，美丽姑娘种麻辣。你有一个花的笑容啊，美丽姑娘种麻辣。你像一杯甘甜的美酒，醉了太阳，醉了月亮。你像一只悠扬的牧歌，美了雪山，美了草原。你把美丽献给草原，哎呀，与你的草原。你把美丽献给雪山，养育你的雪山。你把美丽献给草原，哎呀，与你的草原。谢谢夏听哥，谢谢。卓玛，对他俩给他谢了。啊，卓玛，草原上的姑娘卓玛拉，谢谢。哎呀，你瞅你们，你们能不能别老扎我心呢？干啥呀？你说我都给他疼这么大个地儿了，你们还让我往边上挪挪，一会儿挪出镜了都。干啥呀？太欺负人了，有点儿。放个歌，我那个是伴奏。你咋就怨我霍霍你？连唱个不耳朵呢。训练小狗，对，非洲狮子狗。感谢一念，谢谢，谢谢。我觉得现在我直播不用说话，不用唱歌了，我就往这一坐就行了，看啥呢？我就觉得只要往那往这一坐，我都不用唱歌，只要他往这一坐就可以了。你看，就往这一坐，连话不说就上车。他们说你是非洲水牛嘴。其实不坐过来也看上去，目标太大了，一眼就能认出来你是谁。杨桃装扮真像鸭子，大象吗？那会儿啊，我瞅瞅我俩像不像都。我要跟你们说一件事儿，真的就必须要向你们澄清的。其实我俩是一个双胞胎，因为小时候家里有点就是条件不好，又就有点困难，完了总共出生下来才八斤，我自个儿就七斤九两。我自个儿就七斤九两，完了俺老大就一两，这真大。完了一会儿下直播就得开，我就得。给你们看看美女，哎，我听一个就行。
也没人说话。哎，对你坐这嘎达，他们老要看你，省着又让我往旁边挪挪，都给我挪完之后都给我挤巴哪去了。我俩像吗？我脸比他大，像吗？我俩像吗？像不像啊？哎，睡着了。佳爱，一起看130斤，我不到，我110多斤。像，很像，不像。像。哎呦我的妈呀！过来来，哎。要不然咱俩去做一个亲子鉴定吧，看看有没有可能我是你13多年的妹妹啥？没可能，一点可能都没有。你眼睛太大，我眼睛太小。哦，桃子，你是姐，你比菲儿腰好像圆点儿。这么听你说话老扎我心干啥呀？像，我俩就那么像吗？都说我俩像。哎呀，我这真的，你俩坐这里屏幕盛不下。去吧，算了，我给你霍霍困了。你们真的，你们这么说话呀？真的没朋友，一点朋友都没有。确实很像，真像。胡叔，我非点他不大，你看他脸真比我脸小。你看我俩坐一样距离，他脸都比我脸小。对，不能赖我俩胖，屏幕小了。你要那啥？你这干巴就这么唠啊？放点音乐呀。瘦点就行，对你再瘦5斤就更像。行，明天我上那个上养猪场，我告诉他猪饲料先给我存一段时间，完了我就瘦了。主播能不能靠边一点？我再出镜了，我就，哎呀，你可这样，坐这啥？你回来吧，你们怎么这么对待菲儿的亲生妹妹？虽然说我俩还没有真实的就相认，就现在只是有这种猜测的可能。可能当时烦了，别说他七斤九两，完了我一量，还感觉更像我一个。这你来一趟，一会儿还得给我家狗求东西，说我家狗不像你家狗呢。嘿，我俩是13多年的兄妹，本来想刷点，看老大在，吓得没敢，给你吃呢。飞儿飞飞，哎呀，干啥呀？你能不能控制点内心的情绪了？你知道我改不了名，现在都改不了是吧？到10月25号吧。改名改不了。哦，改名改不了。叫云木。桃子二麦大哥使劲坑，我是那坑人的人吗？你都输，夏天输。夏天输，我是那坑人的人吗？你别听他们瞎说话，我可不是那坑人的主播啊！别给你瞎的咋地？反正你要有心的话，你就扔点走也行。老大，我现在给他刷一点，没声音啊，在这里刷多少回家送呗。说什么呢，乖乖，感谢萌萌，谢谢。你看看在外边刷多少回家送呗，基本上都是这样的，就不用说话了。我看着今天直播不用说话，就往那一坐就行了。我把脸挡着，完了你就瞅上头，对他们笑。笑，对，感谢啊，感谢宝宝们，哪次不刷回家双倍，就是回家双倍刷呗。你会唱那个丈母娘？不会唱那丈母娘，那天他们点了唱稀碎。我寻思今天给你唱美丽神话，我听你嗓子哑了，拉倒吧，不给你唱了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没事你放吧，这个小点声，这啥声？也是一个小 DJ 秀，南征北战。欢迎刚刚进场的宝宝。这一天，丈母娘，丈母娘啊，不用看，都不给我一个黄，以后不来了。你搁哪呢？我没看着你啊，才看着。抱歉，双击，你就别笨了，双击，这儿呢。啊，这么就找着了啊！妈呀，我一直都不会啊，我也没有啊，这完了，这今天这家你们还得给我掏着呢，
有没有个麦序声啊？妈，这麦序咋这么多人？我找不着我了，冷不丁的。麦序咋这么多人？谁报的？谁到了？往前撤一撤呀，这麦序呀，往码留上就得了。你把那个叉上面控了。你控麦呀？你控麦不就往上那啥吗？哎呀，六十七在这里，我是看老大在这里。对，老大不来，你们也不来。我算是看出来了。晚上破一破，看看我今天我能不能破2000，够呛。给我点点时间，给我点点直播时通知，我也没有。破音了，还。我是个小弟，不要抱我上麦，老大上。我哪上他上炕都费劲，还上麦你不能上。我觉得桃子姐姐衬托着飞，我飞一点也不胖，我就脸大咋地，我就脸大，你要吃了是不是？袜子给黄，必须给黄。袜子没有我家黄吗？我记得我给他过呀。对，又见你了，感谢梁，谢谢谢谢宝宝。你又见你给黄，这上面。你真笨呐！哎呦，以后这样式就可以。你实在找不着，你就直接这样，完事儿。完了，这来一趟，看又我又笨了，我一点活着价值都没有了。还底下刷了，不胖还是我飞好看？你把你飞领家去吧，快点吧！感谢魏少儿来，吃着肉能走吗？还是老大好看，你们别老扎我心。哎呦，你们再这样我关直播了，让你们看不着你们老大。我可顺，给我也不傻，要不然回家双倍。没事，这个特权我给你免了，你给我卡我就给你刷礼物，你要不给我刷礼物我就给你扒下来。大冬天的我冻的，你记着呢，老大搁这这话听着呢啊！我跟你说啊，我现在就给你卡。我跟你说，你要凑不上个520头的啊，一会儿就给你掰了。哎呀，耳机子咋给我蹬起来了？你咋这够不把茬儿？感谢萌萌。我能打字就行，这屋人都能打字，都能打字。风哥，把摘任务做做。对，摘任务咱做做。这已经是黄了。已经是黄了，还给个会员，给谁会员呢？我就给你一把，再见。太，还能打字受限制的话，就是你受限制吗？不受限制，游客都可以在我家打字，咋打都行，打飞了都没事儿、就是。不听话，你要成狠了，你看看，来我家虐待了。脑袋搁这边呢。北明，咱俩记外边号，回家监督，都双倍。我有黄吗？有黄，峰哥，峰哥你有黄？没马呀，做不了摘任务，不可能。谁到了这扯淡呢？搁这干？一上会员，看右键看有没有会员。有，这都有会员。主要是你经常打星儿，我今天还是给你少刷一点吧。那哪是我老总打他呀？他老打我、啊，老丁的。这边直播刚开的，知道我家没有大哥，我无然就干过来了。星儿，这真是我趁他刚开播怼一下，他趁我开播怼一下子，一天几十票就能打输了。那扣多少字能卡光吗？你就扣吧，我脚差不多我就给你卡了。这送都一对对的，来，把他也上来看看。对对对，那看看他这看能不能有三个？瞅这，看能不能有三个？给点力呀、啊！搁这挺着，等着等着摸摸呢，搁这卡黄多少？1314卡，他不好使，完了白扯，不好使。一组520卡黄，全家福吗？菲儿，我们怕你退网。哎呦我的妈，这拥护啥呀？咋还整个退网来了？这干啥呀？这咋的？今天就来一趟我直播间，完了就退网了就。你咋知道？没打，这不今天来了吗？来帮我哄孩子来了。老大来助阵，不是这你就没事打。来帮我哄孩子。
来帮来帮我扶我跟耗子的那个七斤二两的孩子来了，四虎一黑。站台来，站台来，不知道。老大回家要不要上？那你要。谢谢梁，谢谢。好的，音乐声是不是有点大？我不是黑粉，那你是谁呀？完了，回家记得把这任务做了，今天不直播。嗯，今天老大不直播了，把老大的这任务做做啊！你这个黄马下了啥吧？说什么呢，乖乖？没事，怎么地吧？老大跟你在一起，我觉得你好胖。咱至于五分钟强调一遍这个事儿吗？我往后坐点，其实我也挺瘦。算了，不要露衣服了。这个是坑，哪是坑啊？我非瘦了。贝尔把嗓子养好了，我给十位。好，截图了啊。OK。对，谁搁这屋呢？谁截图？来来来，我的也下了，这都疯了，这是。他们是不是造反了？他还把回家刷刷刷刷的。没事没事没事，不用刷不用刷不用刷不用，反正也不用我花钱，不用。哎呀，这还兜着呢。没毛病，木有毛病，老铁没毛病。老大来吵着可以。你们老瞎说啥实话呀？你看看都刚才不好意思笑了，你证明那就是这回事儿呗。跟他在一起能找着自信。耶。哎呀，你就人这衣服盖着看不来肚子，你还非得拍两下干啥呀？认为我黑粉的，把我踢了吧，好像没啥说的。说啥了？不知道我咋的了。流量伤不起，下了，再见呀，再见，拜拜。桃子，你旁边的姑娘真漂亮，漂亮吗？其实桃子眼睛长得好看，我希望她的大眼睛是大的。这个火马钱回家给，真可以。对不起来，我非是有点瘦。哎呀，你们不用总强调这个事儿啊！我强调这事儿干啥呀？他又来那啥了。你好贱呐，宝宝！干啥呀？算了，开音频模式吧，又不走了你。啊，来了，来了。推门打我。啊，这抱抱。老大给青儿桃子在一起，感觉他们好棒。眼泪都要我熊了呀，你们太熊人了，太熊人了。北娘娘得回家十位。哎，你们至于这样吗？不能让你们双倍，那还能那样？不能，他们不会这样，不会这样做，不会的。别听他们瞎说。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你咋不整个没有买卖就没有伤害呢？能挪动吗？搬到没菜了，你们也要吃饭呀。好的。给那家狗剃剃，都剃了，毛太长了。哎呀妈！我不想再看公屏了。唱个歌吧，唱歌，上个厕所，你去去，你带他上厕所，他能上吗？他，你想太多了。
老大就上个厕所，等会儿回来我给你们唱个歌。这干巴的老大放开那个狗冲我来，你们刚才不让老大玩你的吗？你这一会儿冲你来了，哎呀，就是感觉老大好瘦啊，别老这样，哎呀你真讨厌。给你们唱一个一壶老酒。对，给你们唱一壶老酒，等会儿这就回来了，这别逼掉人气。说一下大哥，哎呀你可下回来了，他们都炸了，我感觉他们要造反了，他们要，他们快把我直播间拆了，就等你了，就什么情况，就等你了，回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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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快快回来了，可爱呀，给我一个就行，快回来了，丫头也在。其实唱歌是不是挺好的，我觉得挺好的，大家给你们评级去了。来来，你让你播播播会儿。不不唱不行。那哎呀，我想把狗狗宰了干啥呀？飞儿飞儿，底下已经欢呼大喊了。现在有没有回家做实验任务啊？对，你们回不回去？回做不做任务？做没做呢？太干巴了，太干巴了。我这水呢？干巴的有点。我的水要没了，我再订点水啊。嗯，放个歌、啊，放个背景音乐就行。小点声，再小点。六号都做完了，可以呀、啊。再找外滩没有了，我家条件有限呢。感不感觉今天他有啥变化呀？他们有说吗？他们说我今天跟往前不一样，今天我漂亮了。这咋能不那么自恋？没有，这在工作室，不是在我家。我把他绑架来了，失恋了想哭诉，咋的了？让你减肥呢，别减了，你要减了我告诉你不跟你玩了。他现在为什么他来了，他来找自信来了，我跟你说。门儿说的对，菲儿要吃生鸡蛋不放是吗？好吃是吗？不让有不让吃的，反正各有各的好吧。我吃鸡蛋是上火，什么玩意儿、怎么说的，就是什么刀口，刀口也不能吃，什么再一个胆囊炎不能吃，你胆囊也不好。真的有点像。这两年直播吃饭也不用点。我们就这么像吗？这个歌唱吗？唱完了，钢铁之炼练成的。挺好的。那玩意儿不好有些人，是他们跟我粉丝跟我说的，我也没敢吃。大猫守号的，欢迎大猫守号，亮点在我飞。主要他眼睛比我大，眼睛再小点我就有自信了。对，以后我俩再做直播，完了我就眼睛不睁太大。他在那还偷个相，瞅瞅。我瘦了，扎心不？扎心。我昨天去绥化看到工作室了。是吗？哎呀呀呀呀呀！他又来了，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包子。哎呀，我一来他就要抱，也知道我好，丫头看起来瘦多了。哎呀，吃五花肉治嗓子，你上边拉去吧，吃五花肉还能治嗓子，净扯淡搁这嘎达。干啥吧？好，应该补补了我。一会儿我俩去取架了去，感觉最近有点瘦了，我得把这点膘补了。这狗跟菲儿有缘，是的，老我给他扔下去，他就找我扔下去。这俩企鹅，都是咱俩企鹅，人家企鹅五原创啊、哦。这是企鹅，这小猪，今晚老大来了啊！老大没有绑架来的，可以绑。我要，你看看。主要我要他，他也不一定跟我走，这老伸腿儿的。我这么点，你再扒拉我。你晚上跟他走吧，不要你了。你干啥？
你妈这才白。哎呀呀呀！干啥呀？哎呀呀！等会儿啊，我看看。哎呀，感谢感谢，谢谢谢谢。我咋点不出来呢？是我卡了吗？这大狗也扑，哎呦我的妈，这狗扑的，就让抱的。你说大狗我也抱不住的呀。卡上会儿，卡上会儿。这狗我非喜欢，你送给他。我现在都是他的了，还是狗的问题了吗？腿走了，可有才了，去工作室送合同，送那个金牌合同去，完了走丢了，走丢了。我说你是不是这人？哎呦，谁话不是多少人啊？我今天去那个，今天上午11点去签那金牌合同了，就外汇桥那嘎达。完之后我打车，我就记得原来应该是在那个位置。完了，其实吧是在我后边后身，我就一直往前看了。完了，我就走丢了，在外环那嘎达，那风就扫过来，扫我20多分钟了，强找了那眼儿。二麦，桃子会不会神奇草原？你会吗？神奇草原谁唱的？我唱的。你看他上来就趴着。请问神奇草原是啥歌啊？有一个神奇的地方，是这个。那我录像。感谢谢谢谢谢大猫手耗子哥，谢谢。是送来的一山一世，五这儿蓝旗儿的，可以学一学。那我这是你放谁人唱的？来，来上来就揽茬一趴，嗨起来！谢谢谢谢宝宝，你嗨练了桃子，你一嗨视频都跟着动的。厉害了桃子，感谢我特带黄虎哥，谢谢。可以给亲人往上抱一抱啊。可以，就在这趴着。咱们家没有点直播室通知的宝宝，点一点直播室通知，点一点，戳一戳，使劲戳，戳两下就行了。不是说戳一下，戳两下取消，戳两下就行了，戳两下取消了。嗯，别听他的，戳两下就行。嗯嗯，不对。我张飞神器，往下拉一下，啥呀？打字了啊！以后七仔主播，哎呀，哪儿去了？以后七仔主播都要说胖的主播，这样我飞就更自信了。老大是衣服大，行吧？还差一星，咱家真爱就过任务了。上！你说这脖子往上一打，你多懒。跟你妈一个味儿。我比他强点。逼累了，今天上后台我一看，好多人逼累了。哎，我这能逼累吗？不能吧。尽量往上一点。我该直播到现在，我都没闭过。下去吧，抱一会儿别了。七彩专属小胖，别晃了，天有这个耗子吗？啊，是，就是他。哪个？这是耗子的？就他。他是，哎呦，又开始扒我。啊，耗子的孩子呀。嗯呐。对，这耗子孩子心眼儿亮。昨天就欢迎我猴哥啊！昨天就瞪眼，一会儿要抱抱，瞪眼就说我猴哥，说猴哥说的我怀那个耗子孩子，一会儿要抱，看看一放就给我抱。你不要说吓人，还得飞个哪呢？青儿，青儿抱上去了，自个儿下来了。欢迎好听哥，走了。欢迎好听哥，哥想咨询点事儿，主哥什么事儿？这个字母念啥知道吗？这我也不知道念啥，我就说了，我说我不是，我说我不识字儿，我说就知道这，我就管你叫这么得了。谢谢好听哥，谢谢。是啥意思？不知道啊。反正昨天你徒弟把我一顿骂呀。搂他，不是惯他，干他。不行，让他上。对，我帮你。好像说相声，你这还接的可快了，我说你上不住。出事儿，老大单子，出事儿老大单子。你瞅啊，詹姆斯啊！你说的啊，等他开播，你和我一起去。你谁一起去啊？我和你一起去，还是老大跟你一起去啊？不是，这不是我姨妈，她今天休息，她嗓子都哑了。
嗓子今天哑了，让老大休息休息。哎，这电脑卡的。桃子这是在哪儿的丫头？咋还到你这？我这不是给他绑架了吗？感谢我四亿哥给他绑架了。桃子，你走 QZY 路线挺像的。咋都说今天晚上不直播了？今天晚上不直播，他周一不直播了。哎呀，这咋真贱呀！别到了，老让我报。最好飞而去，耗了怕。后脑脑坏了，给我告你，给我买啊！你轻点脑啊！害怕你，你早说呀！完下来又不动了，你闭嘴。他本来现在他也没动着呢，说最好飞而去，耗了怕。完了吧？飞老大真跑来助阵，让我绑架绑来的，哪让我拿绳扯过来的呢？老大来了就长人气，这是我的涨粉神器。可别惹耗子，有师傅声了。呀，哎呀妈呀，这死猪呢！哎呦我天哪，长得就像耗子。跟耗子 PK 干啥呀？耗子家拉真爱，这屋咋还有苍蝇呢？耗子在我家呢。跟你家呢？嗯，拉真爱呢。搁你直播间呢？嗯，我先上你家去了，吓我一跳。不做完真爱了吗？行啥呀？不懂。上来，别够上了，搁这。杨桃唱首我的卵，你整死我吧。能唱上去吗？我唱不上去。讨厌你。唱不上去，没。一般都能这儿。啊？我手一般都能这儿，比较方便。我手还能这儿啊？那你摁哪儿就行。杨桃住老大隔壁，我不告诉你了吗？我俩是双胞胎。这晚上别凑个热闹，什么双胞胎？真双胞胎，真双胞胎。我俩这双胞胎咋回事？不说吗？为什么说的？一直都不知道那个。二麦卡王。二麦在哪呢？二麦。啊。谁让你卡的？没看着谁说的？行，卡上。哦，你俩谁是妹妹？她是妹妹，我俩是姐姐。我不是你儿子吗？差辈儿了。那么耗子儿子吗？哎呀妈！我有点怀疑杨桃是小胖。为啥呢？为啥呀？因为啥呢？你哪儿长像小胖？你跟小胖比我还瘦呢。知道了。能改名的时候你叫大桃就行了，大杨桃，那个大，这个他们不一定。汉字的大。嗯，大杨桃。我现在其实就能改，这月就能改了。啊，能改名？一月能改一次吧？不知道啊。两个胖子好配。这狗叫啥？这个狗叫宝宝，品种是那个泰迪。大胖是哪个？它能不能尿我身上呢？不能，它不往身上尿。哎呀，这狗就跟那定型似的，往这一杵就不动它了。喜欢你啊，哈哈！桃子什么才艺？吹算吗？我其实我是一个才艺主播，我的才艺是昨天晚上的吃螃蟹唱歌嘛。我是跳舞主播。拉倒吧，就你那跳舞，我油都能甩了你，估计你，哎呦我的妈，你这油都甩二斤。桃子，你跟前美女是谁呀？你看看跟前美女是谁吧。别桃子，叫杨胖子吧。啊，红艳来一个，红艳那天他妈老多点的了，红艳那个伴奏我不会，好几个伴奏都没有那啥的。杨桃唱西海情歌好听，还唱一遍吗？我都唱一遍了。我前天月哥就要听悟空，他该洗澡了，他前天刚洗的。有狗味了是吗？嗯。哎呀，我搜上这搜啥呀？你是不是也知道我是飞儿？嗯，
下去吧，抱一会儿得了。去吧，给你们唱一首《悟空》啊，我千年月大哥点的歌，离不开你啊！你们这都要命得了，你唱点点点我力所能及的。你效果坏了吗？哪儿啊？点哪儿了？出的。那玩意儿咋点上来的？万事当空，长路漫漫，风阴残疾，独倚阑珊。啊，要不然他跑偏。Thank you.
月太大了，桃子。大吗？我听着声小呢，还。好了。这狗就这么抱着就消了，我也不知道是咋回事，从来了就是。他就得意，他就得意呢，还。我皮套给戴个小辫儿，说等眼睛。这点上真没有。狗问我哪个，我没看到啊，你看哪个？把这俩扎上，我长眼。嘿，封文字了。谁呀？咋还把文字封了呢？就他们直接就是卡会员就行，卡黄没有刷礼物能强制。他们说强制卡黄，谁是？我就没明白什么是卡黄呢？怎么就？呀呀呀呀！嘎，都见袋了。这衣服领太大了，得往后抻吧抻吧。哎，好像好像赵，我这是往赵四儿。赵四儿往他嘴一揽。空城，等会儿再唱，等会儿再唱。你不能硬门唱啊，歇会儿。还有你们别到新主播直播间，千万别说给这卡房给那卡房，有刷礼物的就自然给卡了，好像欺负人似的。他感觉主播都懵逼，完了给卡上黄也懵了，我都没明白咋回事。看半天，叫我呢，女神，我大悲肉，大悲肉不会唱，我不会唱。这狗不消停，这玩意儿他跟我走吧。嗯呐，你跟着走吧。啥玩意儿？什么粉？美妮儿痛，这干啥呀？都刷美妮儿痛了，这歌咋的了？咋的了？不知道，我都刷美妮儿痛咋的了？这歌。丫头回家记得把狗狗带走，他不止带走狗狗，他也得把我带走。呀，他吃的少，你吃的多。哎，其实他可能吃了，他一碗饭。我看一下大狗给吃了，飞儿唱。菲儿嗓子哑了，菲儿姐嗓子哑了，你们心对你们心疼心疼，为菲儿疼吧，但是嗓子哑了。我要唱一句半句行。嗯，唱一句半句，我找个一句半句的歌大家唱吧，你能唱哪个低一点的？完了我还会的。知道你找吧，你跟我的歌都差不多。唱哪个？后来我去北京找我先唱，我先唱，要不然那个你唱完我给没法唱了。好的。哎呀，我不让你们老大受委屈啊，放心吧。你们咋不心疼我呀？我嗓子哑了。如果我们不能再重逢，那次纠缠有什么意义？你说去北京让我等你，思念一下春雨几千里。如果我们不分居两地，最后是北京还是惊喜？你从南方搬到北京，从此以后就成了你，再也得不到你的消息。后来我去北京找过你，无论刮风还是下雨，我都像呼吸一样去。
最后一句没出来，抽筋了。是表姐妹，你说像不像？这咋又整出我俩是表姐妹来了呢？哎呀妈呀！这一天天的，你们咋说的都有，有说我俩那个是亲姐俩的，还有说我俩是那个师徒的。哎呀，这一会儿又出了堂姐妹，不是，我俩是双胞胎。啊，2小时了，休息了，宝宝们，今天就到这儿了，拜拜，好不好？拜拜。我要吃肉去。俺们俩吃肉去了，拜拜。哎，等会儿吧，线下合同签了。线下合同签了，对，线下合同签了，合同。然后你唱不下。签多少年的知道吗？签多少年的？我打算签100年，我把我自个儿卖了。拜拜了，宝宝们，没有点直播室通知的点一点直播室通知。完了这个打卡啊，还有这个小心小鲜花走一走，拜拜。